一天一个 MCP 第59期，今天讲的是 Plain MCP Server。你有没有想过如何让你的项目管理工具和 AI 助手无缝协作？ Plain MCP Server 就是为此而生的。它是 Plain 官方推出的 MCP Server， 专为连接 Plain 项目管理平台与各种智能应用而设计。核心亮点是什么？只需简单配置 API Token 和 Workspace Slug， 就能把 Plain 集成到 Client 或 VS Code 这类主流开发环境中。无论是自动同步项目进度，还是高效追踪 issue 和工时，全部一键搞定。支持自定义 API Host， 灵活适配置托管需求，开发者用起来更放心。开源 MIT 协议意味着你可以自由使用、修改和分发，极大降低了集成门槛。开发者和团队再也不用为数据孤岛发愁，智能协作触手可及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